对不对？做撇点良心又过不去啊！对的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呀，我没去做，3块的，没做3块的，全做4块的，全做的4块的哦，那可以啊。你只有1个馅吗？只做了1个馅吗？那你带那个的嘛，中小门口有一部分要买3块的嘛，3块的可以卖个10几个、20个，下午卖不到那么多，中午卖得多些。但中午那里现在也没得之前好做了哈。我去年的上半年在那个中小门口可以做到40-50个饼，40-50个饼、50-60个饼都做得到，40-50个饼。对，现在中小门口那里也不得行了，生意也拿不上起来了。啊，生意也拿不上去了，对头哈。谢谢朋友哈，感谢来我直播间啊。中午没得人出来，是学校的肯定整严了嘛，学校的不让出来到外头来嘛。啊，学校不让在外面来那个嘛。对，现在是热天的嘛。哎，我的师傅呀，现在是热天嘛。对头，你莫那个嘛，莫灰心哈，干到9月份就起来了，9月份慢慢就对了哈。加点啥子品么？你要加点啥子品不？啊，你加点啥子品么？加点啥子品？欢迎去加土豆，炸土豆。那个妹妹整捆土豆炸起，我觉得生意还好哎。等下我给你拍个视频。他炸捆土豆儿，得煮软了，煮熟了，然后又在油锅里泡一下。还有狼牙土豆儿，只有那个麻烦了，那个也那个不撇到。但是我们那边买土豆儿便宜些哈，那边买土豆儿便宜些啊。啊，你在那边买土豆儿也不便宜啊，土豆儿也不便宜。热天加不加品了你？反正做啥不容易，做啥不容易，做啥不容易，做啥不容易。对，只有慢慢来吧，那咋个弄啊？慢慢来嘛。我那2天在做凉皮凉面，做凉皮凉面，凉皮自己做手工凉皮。我看凉皮筋儿好不好做，不只好看咋样。那个地方要不然就直接就凉皮，手工凉皮就直接凉拌凉皮也可以啊。还做个啥子？做个凉虾，再做个冰粉儿。啊，热天的就是做那些吧，做个火的吧，再做个火的吧。对呀，做个火的吧。我老公给我扣得到2把手，我就安逸了，他扣不到2把手，挺恼火的。我就把我忙得累坏了他就在耍坏了。啊，我老公就耍坏了，我就累坏了。因为他不会做，他找不到活路做他也着急啊，他也急啊，他帮不上啊。他不会做，他就不去学啊。谢谢啊。你现在炕的边是不是不肥缩了？面筋是不是不肥缩了？面是不是不肥缩了？没得以前那种肥缩的感觉了，是不是？找到感觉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找到感觉了？你的边可能我估计你的边压得薄，也像我们要压得多么薄了，对不对？新发几分钟就压得开的，新发几分钟就压得开，对呀。新发几分钟就压得开，对。葱肉饼好吃的葱肉饼啊！今天晚上还不如今天一天休息一天啊！真的呀，今天还不如休息一个整天。今天那边的炒饭就休息一天了，就休息了。哦。谢谢朋友，感谢来我直播间，感谢大家啊！